大家好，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盘前解析，我是 Go Markets 的分析师 Coco。 今天是2021年1月21日星期四。首先我们来回顾一下昨天晚上美国市场的表现。在美国新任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前，周二美国股市在假期之后重返涨势，三大股指表现强劲，其中道指上涨 0.38%， 标普500上涨 0.81%， 纳指晋升 1.51%。那科技股板块呢表现也是非常的抢眼，因为美国提名财政部长耶伦表示，只有在美国经济进一步走出新冠疫情的困境之后，才会考虑提高企业税率。那么投资者也在期待中美关系在新任总统拜登的行政之下将进一步得到缓解。因为风险投资偏好的意愿回升，美元重返跌势，非美货币反弹强劲。我们可以看到，其中欧元和英镑反弹最为强劲，欧元对美元汇率上涨 0.41% 至 1.2127， 英镑对美元上涨43点，目前报价 1.3630。 上周美国新任总统拜登也是进一步出台了价值 1.9 万亿的新冠疫情刺激的经济计划，同时美联储也重申了将一段时间保持零利率的一个环境。那么诸多因素环境之下，也是美元将进一步走跌的基本面因素。在昨天晚上原油和黄金也重新开始出现反弹，黄金重返1870美金关口，目前报价1871.6美金每盎司。昨天晚上美国西德克萨斯原油也上涨0.66%，目前报价53美金左右。布伦特原油昨天晚上上涨2.6%，至目前报价55美金。那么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点赞关注并且转发，也欢迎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与我们的 Go Markets 小助手微信号联系，我们的微信号是 Go Markets AU 2或者 Go Markets AU 3。那么在澳洲的朋友也欢迎跟我们的电话直接联系，我们的电话是0386580602，或者是0386580603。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